你看，在台中市三民路和成功路的路口呢，我们发现台风过后因为大雨的冲刷，竟然发生枕木纹，也就是俗称斑马线整块剥落的问题。那这斑马线整块剥落的问题呢，不仅影响市容对于行人和行车也会识别不清，造成交通安全上的风险。在这里要求台中市政府尽速改善现况不要再让这种施工品质不良的状况继续发生。尤其应该要去盘点台中市境内到底还有哪一些类似这样子交通安全标线设置不清、识别不清的问题让行人行车的交通安全环境可以得以整体改善。